盘古一刀两断，好用又实惠。采用特种高锰钢锻造，10毫米加厚刀背，原木握柄舒适防滑。我都后悔之前没有多下2单，砍大骨硬骨再也没有砍不断的烦恼。我的春风何时来？带我走向大海。谁能想到感情还能出卖？为了碎银几两，为了3餐有汤，为了车呢，为了房，你为的是哪位姑娘？偏偏这碎银几两，能解世间慌张。纵然六亲不认。